好，大家好，我是来自 Gorus Timepiece GDC 4的小光。这一集影片就是让我小刚啊非常兴奋的一集哦。哇，那这个一玩官网一发布之后啊，就很多朋友就问我，可不可以啊立刻就做一个上手的这个测评啊？那这个就是全新梅花顶多尼哦，同级最强用自家高性能机芯的这个潜水运动表啦 ，SeaScope 600米哦 ，Carbon 的。那 carbon 就是大家知道啊，哇，是一种碳纤维哦。可是今天要讲的不是普通的碳纤维哦，是这一种百万高级顶级品牌才会用到的这种 forged carbon 哦，这个锻造式碳纤维哦。那这一次百年老牌又会带来什么惊喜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哦。那先讲一讲，想看为开箱的朋友可以看为小刚上一集分享的这个开箱影片，小刚也会把这个开箱的连结放在留言区这边哦。要感谢一下这个马来西亚吉隆坡 KL 这个 Fahrenheit 里面这个顶多尼 ATG 这一些表店哦，喜欢的朋友一定要去看一下哦。那第一款顶多尼真正 Forge Carbon 打造出的这个高级表。锻造式这一种碳纤维表壳，这个很多人有时候都不知道哦。这个 carbon 其实有分很多种哦，它也是第一款 SeaScope 系列里 carbon 的表，也是第一款高达600米顶多尼的 carbon 表，也是第一款用 T10 自家机芯的 carbon 表，也是第一款梅花 SeaScope 彩虹圈的表，等等等等。哇，你这样听是不是感觉很厉害呢？那原本的这个第一代啦，从这个不锈钢 stainless steel 啦，这个 SeaScope 啦，这个600米，那在同级比起来哦，它的这个价位中啊，其实已经可以讲是非常的强悍，可以说是同级对手中的性价比之王啊。那这一款全新的这个 SeaScope 啦 ，Carbon 这一款表啦，发布之后呢，我在看了那个价格之后呢，虽然是比之前高哦，但是我小刚个人真心觉得这一只表非常值得入手。那为什么这样说呢？我们一起接着看哦。那你要知道哦 ，Forge Carbon 这种锻造式碳纤维哦，这种材质啊，在同级对手啊，就好像浪琴的这个 Hydro Conquest 啊，雷达 Radar 的这个 Captain Cook 啦，或是豪利斯这个 Oris 的 Aquis 啦。几乎是不可能会见到的。那 Forge Carbon 锻造式碳纤维啦，在成本上、复杂的难度上和这个耗时程度上哦，通通都是提高了非常非常的多哦。那 Forge Carbon 打造出来这个每一个表壳的这个纹路啦，你看到哦，它是完全不会一样的哦，非常有这个自己的一个风格啦。你戴在手上，那 Carbon 表壳啦，你要真的会做，工艺要做得好。才会有那一种真正的高级感哦。那所谓的高级感呢，就好像这个Frank Muller 啦、法布兰啊这种 RM 啦、Richard Mille 这种理查德啦哦，这类型的 carbon 啊，那一种纹路和视觉上的质感啊，那这一种就是我们所谓的高级质感啊，这种百万等级的感觉。那这点顶多尼就做得很成功哦。那你看这个表格。哇，毕竟啊，它这个顶多尼啊，它用的是真正的和这一种顶级腕表品牌才会用到的这一个锻造式碳纤维哦 ，Forge Carbon， 那做的几乎和我想象中的是一样的哦。就是我还没有拿表之前嘛，是我拿了之后，甚至是比我想象中的更好哦。那我可以说，如果你不看品牌了，真的以为这一只表啊是几万块的售价，那这样讲大家比较明白吧，对不对啊？先来说一说规格。还是和之前一样 ,42mm 哦，在运动表这种 Sport Watch 的风格啊，绝对是一个完美的尺寸。那小刚实际测量它的表耳到表耳也是在这个 52mm 准哦，那比纸上写的来的短一点点哦，这一点非常的棒哦。那厚度其实上手是非常舒服，你看侧边哦，就看到它几乎是和劳力士水鬼那种是属于薄而且又有高级的那个味道哦，那其实是很薄的，戴在手上，只不过测量的时候，那小刚用这一把测量尺去测量这个数据啊，是因为你夹在一起是有算了这个后盖它中心这个小圆圆的小圆圈的这个透背，它这个玻璃嘛，那这个是厚玻璃哦，它是有一点鼓起的这个弧度的，那所以你用尺去测量的话，自然就多出了几个 mm 了。那其实你在上手的话，它是非常的薄的哦。那总共它推出了三个款式哦，目前这个 carbon 的这个系列，它有这个蓝圈的，
有这个白圈的和这个彩虹圈的。那白圈呢配这种黑色的这个 carbon 这种表壳啦，给人就是百搭稳重的这种这个款式。那蓝圈的呢就显得很有活力。那表盘里哦，这个蓝圈的哦，它这个6912啦和指针呢都是蓝色来做搭配的哦。彩虹圈呢，小刚只能说啊，真的是太炸了这个颜色。那彩虹圈和白圈的这个表盘里面哦，指针哦，你是看到它是用这种水泥灰的哦，哇，它这个梅花它连这个细节啦都可以照顾的那么好，那么用心哦，做的那么有特色哦，喂，我跟你讲，真的是必须给个赞啊。那这种黑色的碳纤维表壳呢，搭配上这种多彩色的这种表圈啊。然后这个简约又洁白的这种石表啦，它刻度啊，令到整个这个彩虹色的这一种表圈啊，非常的醒目特出哦。整只表一眼望下去哦，哇，那一种独特性啊，真的是提升不少啊。而且哦，我相信很多朋友都没有真正拥有过彩虹圈的表款，对不对？那我小刚也一样哦，我暂时也是还没有拥有真正拥有一款彩虹圈的这种高级的表啊，会不会是你第一只彩虹圈的名表呢？哈哈，那表圈也是一样哦，是这个陶瓷 ceramic 材质，那这个防刮啦，那耐刮耐用，而且又有高光泽度了，这个就是 ceramic 陶瓷的这个材质，它的这个优点哦。那防水规格还是一样非常强悍的这个600米哦。每次有人问我600米到底多不多，我只能说劳力士也一个300米。那你说600米够不够你装逼？表壳侧边哦，一样保留了这个排氦气的这个孔哦，这个 helium valve。那再来一起欣赏一下它的夜光哦。那表扣的部分呢，它就不像这个之前全部锈钢用的那一种，就是你的 logo 你可以按压下去，然后可以很快就可以做延伸的嘛，这个可以缩长缩短了，那这个就不是哦。那表扣部分就用的比较这个算是顶多尼梅花里面哦比较经典的一个表扣哦。那转过来可以看到透背玻璃哦，非常的这个厚啦，就刚刚有提到嘛，它背盖这个透视的这个圆圆的这个玻璃嘛，而且也是一样哦，蓝宝石材质哦，那你摸下去哦，给人就是安全感十足啊。呵呵，那 T10 这一款梅花自家打造出的机芯呢，在同级啦，可以说是死神般的存在啊！有看论坛的就知道了，出了那么多年啊，哇，几乎这个机芯啊，已经是被证明了走势稳定，而且几乎没出问题哦，故障率是非常的低哦。那这个是玩表朋友最关注的事情啊。这款机芯呢，天文台等级，COSE Chronometer Officially Certified 等级啦，而且还是28,800赫兹的这个高频振率的哦，而且还是可以到达而且还是可以让高达这个68到75个小时的这个储存动力哦，哇，光这几点已经是可以秒杀市场上非常多的这个机芯了。我有看了这个小刚放一些照片哦，那你如果搭配这个胶带和这个尼龙表带的照片呢，我只能说你配哪一种表带其实都非常好看哦。因为这个原厂哦，这一款表它其实是有附了多一条这个尼龙的这个表带，可以给你就是有更多的这个玩法，更多的这个佩戴的这个感觉啦。哇，我觉得这一只表全黑嘛，你很容易可以搭配很多不一样的这一种表带哦。那表带的部分也是用一个 20mm 的这个表带哦，非常容易可以更换不一样的这个表带。总结来说呢，再一次在表界让梅花带来更多爱表朋友的这个关注哦。这个超值的价格，这个颜值，外形用了这个 carbon forge 哦，这种锻造式碳纤维去打造哦。那这个外观上啊，再配上这一种颜色，再一次用了自家超强的这个机芯，你怎么看？我们下期再见，我是小刚，拜拜。